好了，我们今天看到北京大学附中自主招生数学题，题目是一是分解 x 加 y 的平方，再乘上 x 乘 y 减1，再加1。这道题呢，具体的做法如下。因为题目当中出现了 x 加 y 的平方，还有 x 乘 y， 我们知道 x 乘 y 呢，它是等于1/4倍的 x 加 y 的平方，再减去个 x 减 y 的平方。我们为了写的方便，我们就令呢 x 加 y 它是等于 a，x 减 y 呢它是等于 b， 所以呢 x 乘 y 它都应该等于1/4倍的 a 方减 b 方。所以呢所求的式子也就是 x 加 y 的平方，再乘上一个 x 乘 y 再减1，再加1，它就等于 a 方乘上一个 x 乘 y 就等于1/4 a 方减 b 方，然后再减去个1，然后再加上一个1。因为这有个1/4，我给它提出个1/4来，整个都提出个1/4了，然后把 a 方给它什么乘正确，我们就得到了 a 的4次方，再减去 a 方乘 b 方，也就等于 a 乘 b 的平方。然后这提出个，因为提出个1/4来，它就变成了减 4a 方，这还要加上一个4。我们再给它整理一下，我们就得到 a 的4次方减 4a 方，再加4，再减去个 a 乘 b 的平方。前面3项正好是一个完全平方，它就等于呢1/4再乘上 a 方减2的一个完全平方，再减去个 a 乘 b 的平方。我们就用到平方差公式，我们就得到了1/4倍了。然后呢 a 方我先加 ab 是吧，再减2，再乘上一个 a 方减 ab， 再减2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a 方呢 ，a 方它就等于 x 方x 加 y 的平方，它就等于 x 方加 y 方是吧？再加2倍的 xy。a 乘 b 呢，它就等于呢，这俩一相乘，我们用平方差公式，它就等于呢，也就是说 x 加 y， 再乘上 x 减 y， 它是等于 x 方减 y 方。好，它俩一上加，你看。这两项一上加 ，y 方和 y 方什么抵消掉了，它就剩下一个，它就剩下那个 2x 方加 2xy， 是不是再减2？好，它俩相减呢 ，a 方减 ab 呢 ，a 方再减去个 ab 呢，它就变成了 2y 方加 2xy， 再减2。然后呢，第一项提出2了，第二项提出2了，提出个4来是吧？再乘1/4就等于1了，它就等于 x 方加 xy， 再减1，再乘上一个 y 方加 xy， 再减1。好，这道题呢，我们今天就讲到这儿，下次再见。